青丝如梦，愁断白头，花开花落，望穿多少。欢迎您收听由畅想听吧原创录制，关心则乱创作，小梦和小编 C 共同为您演播的穿越小说《知否知否》，应是绿肥红瘦。125集，银兰高兴之余，索性直接拿网兜从池塘里逮了两条胖鱼上来，决意给老太太煲一盅新鲜的生鱼汤来喝。交代好掌勺大娘注意火候将料之后，便撸下袖子去了老太太房里。只见老太太正眯着眼睛在瞧一封信。叫你不许再往池子边上凑了，怎么老也不听？老太太一天不去明兰就觉得骨头发哑。明兰装没听见，扭过头去顾左右而言其他。今儿日头真好呀。老太太又好气又好笑，一巴掌拍过去。明兰应声抱头，小松鼠般钻到老太太胳肢窝下去，故意奶声奶气道：哎呀，那池子边上满打满算也就两三尺深，小桃伸手一捞就能抓住孙女，这样的好天气掉下去了也不会着凉的。一边说一边在老太太身上磨蹭着，只恨没有尾巴拿出来摇一摇表示讨好。老太太照例是没法子撑很久的，干了半天也软了下来。明兰赶紧岔开话题：祖母，这是谁家来的信啊？老太太把信纸放在翘案上，摸着明兰的脑袋缓缓道：是贺家来的信，他身子不便，专程来信道谢的。明兰哦了一声，继续赖在老太太怀里不起来。大嫂子建的那宅子他们觉得好？老太太点点头微笑道：你大嫂子也是热心的，不然谁家少奶奶这么空来做前人。明兰拿起信粗粗看了眼，抬头笑道：贺老夫人说她家后院的栀子花开了，请我们后日去赏花吃茶。祖母，咱们去不去？老太太拍着明兰的肩笑道：这一月我也躺得乏了，且有日子没和我那老姐姐说话了，去瞧瞧也好。只可惜红文哥去采办药材还未回来。在贺家哥哥眼里，花儿草儿都是药，赏啥呀？他会拿去入药的。明兰大摇其头，想起有一次贺老夫人从外地带来一盆鲜艳的素白芍药，还没等请人来赏，一个疏忽不察，却叫不知情的贺红文都拔了去，制了一盒一批清肺丹，巴巴地送到圣府孝敬脾胃不好的圣老太太，闹得贺老夫人哭笑不得。贺氏家族原籍苏南白石潭，因贺红文祖父贺老大人正任着太仆寺卿，这一支便于京城住下了。贺府是一座前后三进的宅子，明兰之前来过两次，知道府中住着贺家老夫妇俩，贺二老爷一家，还有贺红文母子。六月底的日头已颇为火辣，明兰坐在祖母的右侧，一路上都摇着把大蒲扇叶子，一人摇扇，两人凉快。换了大半个时辰的马车才到，贺府的仆妇早收拾了盛家祖孙俩的，一见面就笑容满面地迎了上来，扶着搀着打着盖伞，把祖孙二人引进后园的花厅。
贺家离皇城较远些，四处林荫满栽，一走进后园便一阵阴凉。明兰吐出一口热气，拿帕子摁了摁面颊，叫丹菊看了看妆容有否乱了。丹菊低声道，您才擦了一层香膏，连粉儿都没沾，便是有些汗也不打紧的。小桃侧眼瞧了眼明兰几乎看不见毛孔的细腻皮肤，姑娘放心，连汗也没有。穿过一扇垂花门，又绕过正房院落，抬步进了后花厅。只见厅堂内四面窗户打开，当中一张大圆桌上摆着各色鲜果点心，两边是藤编软椅，上风口的柳叶细门处的地上放了一个铜盆，里头置着一些冰块，冰融风凉，屋内一片舒爽。老太太和明兰同时精神一振。只见盛老夫人坐在当中的上首，正笑着站起来迎客。我的老姐姐，身子可好些了吧？来，与我给你先把把脉。说着便去拉盛老太太的手腕子，却叫老太太一下打开，嗔道，哪有你这般做主家的，客来了你一不请坐，二不上茶，反倒拉着人家要看脉，怎么生怕人家不晓得你是名医张家的姑娘不成？周围站着的几个女眷一道笑了起来，一个身着鹅黄色花鸟双汇绣的薄绸单袄，下着一件淡素色挑线裙子的中年妇人走过来，轻轻地扶着贺老夫人笑道，老太太不知，我这婆婆呀，在家见日的惦记您，好不容易才把您盼来的。说着便请盛家祖孙坐下，有熟嫩的换丫鬟奉上温温的解暑汤。明兰屈身先给这位贺二太太行礼，再轻轻转身朝着静静立在一旁的贺红门的母亲行礼，然后才在下手的藤阁椅上坐下。待大家都坐定后，贺红门的母亲起身向着盛老太太躬身扶了扶，话音像是垂弱的风声，多亏了老太太热心肠，姐姐一家如今住着那院子极好的，我这里替我姐姐一家子谢过老太太了。盛老太太轻轻挥手辞谢道，不打紧的，人生在世总要互相帮衬着才是。贺母文弱又道谢了几次，脸色有些泛白，贺老夫人连忙叫丫鬟扶着她坐下了。贺二夫人体态略微丰腴，下颌圆润，说起话来很是周到，显是多年掌理家务的干练人。她笑容殷勤道，听闻贵府上近日便要有喜事了，我这儿先道声贺了，回头老太太可不要另惜一杯喜酒与我们哟。盛老太太在贺府颇为放松，打趣道，只要你备足了贺仪，但来无妨。贺老夫人笑骂道，你早些年可管那些金银叫阿堵物的，这会儿越老越贪财了，可怎么好？盛老太太故意瞪眼，便是凭你这句话也得出双份的，你这杯喜酒也太贵了，儿媳妇呀，咱们不去了。贺老夫人也装作使性子道。贺二太太站在婆婆身边，轻轻打着扇子，抿嘴笑道，母亲别急呀，儿媳妇能掐会算，知道盛府上必有一顿喜酒是落不下您的，到那会儿呀，便是要多出再多银子，您也乐得很。话中意有所指，
眼风还扫过坐在下手的明兰。贺老夫人和慎老太太均是嘴角含笑。明兰所坐的位置正迎着风口，十分凉爽，身上刚降下去些热度，闻听此言不禁再度脸上发烧，低下头去不肯说话。对面坐着的贺母见他害臊，忍不住轻声道：“二嫂。”然后走过去轻轻拍着明兰的肩：“好孩子，这儿凉，换个地儿坐吧。”明兰听话站起来，和贺母坐到对面去，然后贺母拉着明兰的手低声问起话来：“最近身子可好？可还在做绣活？莫要熬坏了眼睛云云。”明兰感觉贺母干干凉凉的掌心，觉得十分熨贴舒服，柔顺地答了话。贺母一边问话一边细细打量明兰，只见她一身淡柳青色及膝单衫，下头是雪缎云纹百褶裙，外着一件深绿色的薄锦装花笔甲，乌油油的头发挽成了一个偏堕马的卷儿，半垂着头发留着覆额的柔软刘海，只簪了一对点翠香南珠金银绞丝花钿，髻后压了一小柄白玉残花月牙梳，便如一颗水嫩的小翠葱，映着粉汉淡红的脸儿，可口的想叫人咬两口。贺母心中喜欢，待明兰愈加亲热和气，又低声嘱咐了几句夏日注意的要项。慎老太太侧眼看去，见贺母与明兰这般要好投缘，心中又是放心又觉得宽慰，抬眼瞧了一下一旁的贺老夫人，却见她脸上虽然也笑着，眼中却带了几抹玉色，似乎有心事。花厅外头种着两棵极高的栀子花树，此时正是开花的好时节，叶瓣翠绿，花形润白，随着微风将阵阵清香柔柔地送进花厅。厅中众女眷品着香茗，听两位老人家说着旧话，贺二太太时不时地凑去打混，众人都觉得心情十分舒爽。花厅中笑声阵阵，说着说着，贺老夫人便谈到外出采办药材的贺红文，言语中颇为自豪。刚对着慎老太太说道红根儿该说清了的时候，一个婆子急急来报：“曹府姨太太来了。”然后厅堂上便如忽然起了一阵冷风般，贺老太太脸上的笑容渐止，目光扫过下手的贺母，贺母低着头有些不安地挪动了一下身子。贺二太太看看婆婆微微颔首，才高声道：“还不快请。”明兰抬眼去看慎老太太，只见她神色如常，毫不在意，便也稳稳坐住了。过不多会儿，一个婆子打开帘子，进来两个女子，当前一个妇人年约五旬，面相衰老，纵然擦着厚厚的粉，也遮掩不住黑黄粗糙的皮色，只眉眼间与贺母有几分相似。后头一个女子年约十七八岁，低低地垂着头，弓背颔首，形象瘦削的厉害，一身银红锦缎的衣衫，只是领口袖口的暗金绣纹都褪色了，显然是陈旧磨损的衣物了，露在外头的一双手显得枯瘦干瘪。贺老夫人神色不悦，一言不发地坐在那里，一点介绍的意思都没有。贺母只得自己站起来，讪讪地向慎老太太道：“这是红根儿他姨母，这是他姨表妹，小字锦绣。”曹太太赶紧拉着女儿给贺老夫人和慎老太太行礼。贺老夫人挥手请起，又叫贺二太太张罗座位茶果。一番停当后，曹太太
立刻动起嘴巴来，一会儿夸着花厅风景好又宽敞，一会儿夸赫尔夫人会料理，解暑汤好喝，茶果也可口，更是赶着叫曹锦绣上前来服侍贺老夫人，又是换茶水，又是挑鲜果，一味的奉承。贺老夫人却淡淡的不怎么搭理，神色间更添了几分凌厉。贺母见了，愈加惴惴的，不敢说话，连贺尔夫人也不怎么言语了。把酒唱一遍，亲爱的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您继续收听。唱起桥落圆缺，圆又圆，沧海桑田。